夫妻嘛，能有几个啦？啊，老夫人哦，红颜三夸，那啦真是少见多怪。要不是兵荒马乱，今朝这老爷50大岁，我娘家个这日子方阿亲来把岁呀。可送来的水里们，至少要用捏死掉滚算，上到襄阳来。那才叫真正的捏脑嘞！你死掉皇上啊！搿这样一个东西是夸不清，说不尽噻。是啊，说不尽噻。什么事呀？我方家个好夫是挺文明的呀。像老夫人来了娘家个辰光，那他老爷做罪了。不说别个，搿单单岁单，岁子3日3夜。许多个水塘啊，搿房子里是放不落噻，放不落噻，放得落，我放假，但是厅堂们虽有东花厅、西花厅，跟南花厅、北菜厅、八仙厅。哎呀，老夫人，搿房子到底有多少栋啦？房子们10多，不大，10小，倒也不小啦。见过。
他们来了小姐的房中。当谁有之机会拿出来，不让大家开开眼界。谢老夫人。那老夫人刚到后堂，些什么言语呢？来者。夫人啊，喜欢嘞。啊。哎呀，恭喜老夫人，恭喜老夫人！啥个喜嘞？方大爷来者。哪个方大爷？那就是湖南个方大爷呀。我娘家的侄女子爬起来噻呀！哎呦，今朝啦，真是一天之喜。我是夜呀想呀呀想，今朝是终身不能享受噻。夫人啊，快有请有请。老夫人，个方大爷的打扮是与众不同哦。哪个啦？你身上穿的衣裳是一块一块的。哎呦，那啦，真是遇爱不慎，金相约。可是皇上亲赐的八宝衣呀。那么你加上穿个鞋子，放开了嘴巴为亲人哦。这叫富袋书，还是一件宝嘞！哎呀，快有请有请。啊。今朝啦，正是哪个少妇？上次见了方大爷要叩头领赏，少不得美上那一阵缘多。谢老夫人，方大爷请哦。秋云走近，英雄传奇堂堂叫许来者。我愿对情当相养，爱用当场情无量。一见风情灭了阳。姑娘在上，小生风情拜见。是嘞，是嘞。上上下下心当阳，心当阳。夫人啊，啊，来，我为夫人做人懂啊。不为侬错过，方本爸爸讲的呀，老爷吩咐。现在方大爷在朗用堂见过侬夫人，稍微香汤没有更换衣衫，背上高的大马，再背十楼礼单，在后门上马，再到西门下马，再经过家老爷。这是方家的体面，也是咱家的光。哎呀，老呀呀，老呀，奶们侬真是糊涂懂了呀！既然叫阿青这样子个老板，可侬为啥偏偏要以今朝个进府？要是不让人家看见子，可还有啥个体面，还有啥个光彩？是阿青哦。娘，哦哟，姑娘是你呀想呀呀想，今朝是终身本不想啥子。侬是呀？哎，稍等稍等啊！姑娘在上，哪有小人的所谓？看路遥迢迢赶来门，哪有不如之理呢？稍等稍等啊！此次告错了。
扶着他睡。我陈姨子不愿千里赶来，把那姑娘做谁来个呀？我少娘们要体面个，搿今朝家送来个水礼嘛，也一定是体体面面、光光彩彩，让我叫后头子女出来晒晒里去啊！姑娘，小者不知今日是故地受伤，未配受礼，还望姑娘见礼。搿做姑娘个们，哪会计较侬个彩礼啦？手动啊！真是穷困斗嘴，一道理多，嘛啦啦。阿青啊，假侬吃饭出门，必不得人见，看侬个身上嘛，也给当扮个呀。姑娘，你真是我母子莫前的此情哦。家在花生会，无知富有且身体，只落得苦水分担。向故的姑娘问哦，好个，陈姨子小声哦，干嘛喊你？放当来表姐。啊呀好，干嘛想必万一那三嘞？那三我，自家姑娘面前，万一三个闲话不好讲你。姑娘啊！小则经过生年篇，心藏银河10余年，要待来生应死去，真乃是冤囊羞涩少盆川。得到襄阳皆康分。自家姑娘面前为啥要讲假？他侬要多少啦？姑娘不多，把人300两。300两。哎呦，搿这个狮子都开开，你是用笨的呀！一开开就是
有余。干嘛阿亲啊？俺亲眷归亲眷，搿银子哦，总要给银子的呀。看侬今朝讲嫁得起嘛，打算几时赶到来分我还？哦，谈得小车功名胜就立即不离风。你讲了个哪里去了？你搿自家姑娘面前加点银子嘛，还要侬啥个理念嘞？小子失言了。阿亲啊，讲侬讲与子共鸣嘛，搿立即头来分我还。看要是侬没共鸣呢？哦，那不是周姑娘个讲句扫兴的话呀。搿共鸣两个字，岂能像三只手指头压铁路？那个容易嘞！娘啊，小子归屋自见身，事情恰比盲目言，待我把用早生气，昼夜伴多教子言，这代一旦风涌起，平地扶摇上青天。自欺，分我们我可这宝贝呀！上言道功名本是哪里？富贵从来是分拉云。姑娘我虽有再配衣，怎可侬是将军功名枉费心？姑娘啊，气色飘泊小安心，困睡破药绿梦真。这都是少年贫困后得知，何况侄儿我放亲。那古人是有古人风，莫比古人比世深。你本是吏部公子再相恨，何奈受夫妻子命？恰为何事今落难分堂时，风骚天来月拉当灯。姑娘啊，世上未见千年夫，人间哪有百年贫？小小我事情落难分堂时，困守金安大马出王啊神。我的我个陈宝贝呀！你怎能今晚放马出城？姑娘我是半夜梦里也小心，真乃是世上虽无千年夫，人间恰有百年病。哦，且看那古今多少道世子，潦倒一世却分拉翻身。姑娘我虽不精通那六章神，搿莫言想法也懂三分。我一眼看起不为错，劝亲弄上京靠着来把
母亲48天苦无命，倘若我双手空空为家去，请莫要问问我是哪娘亲。若得为生，岂难生？家里也因切莫太生心，姑娘啥有不到此，离别真被了娘几分。靠本，明年他必要龙阿门，杀在定生的勇子，不枉你姑娘栽培。心的我呀，侬要上京官考起门，可做姑娘个哪有分神仙侬子里嘞？上夜侬东西来自闺女我亲，侬不照应谁呀照应？这儿你倘有翻身人，我也在光临。今朝家发家是发过门在了，不对呀！要是我今朝一看大银子呀，他一个受不了，一银子投得起，倒是用光在。明朝要来加600两，后天要来加1000两。这样子个加了起嘛，我人家搿份家当也要拨伊扒光在。再说，搿挑衅田鸡。不是田法买的嘛？不讲，更也不好让伊空上手家回去呀。可要是拨了人家讲起来嘛，总是讲个做姑娘的不尽诚信，多少总要奖励拨一个。红玉3块，来。
娘早来三十怎讲？那搿侬要是早来3天嘛，搿大班湾里个老师他，搿大勿是里个楼上，伊拉们是来花园个。哎哟，老夫人啊，侬发是杯圆不开开。那瞧得那姑娘是落出来好死个嘛，搿么个头期之笔，谁家说了？一想嘛，侪是300两啦。侬要是早来3天嘛，我搿个300两发下，好嫁拨侬噻。是来30年。侬要是是来3天嘛，那姑爹个谁照顾东西呀？周姑娘放出去个四忙东的嘛，也好老老实实搿个收回来再，他们个也好嫁拨侬噻呀。今朝啦，真是吃素旁着要多，发巧啦是发巧啦。是小子告辞了。阿青啊，搿侬是路远迢迢家来个呀？周姑娘个总好让侬空上3家回去，我就是叮叮当当的，也要嫁拨侬个。红衣3块，晚上都出来啊！来了。那东店1000，3米1对。姑娘阿青啊，搿1000铜钿嘛，拨侬路上走过穿用个哦。搿1对米嘛，侬背回去，搿娘儿子俩少家吃。哦，这边辣辣少娘面前，等我好话几句哦。虽说做姑娘的，实在是没办法。哦，搿一点点嘛，随说表表我个心意啊。姑娘，小子受之有愧，请姑娘随回。那个我，侬不要。哎呀，这儿子啊，搿今朝做姑娘的算是已经嫁拨侬过去了，假使自家不要，谁讲得起来？叫我做姑娘的不嫁。红衣3块，老夫人，衣服要那投进去，搿旁边好为几个，铜钿放辣门房间里，好打发高花子个。小邓，好气，好气！富的那位富到根，钻我上有分身手，昆仑也能上天啊地。先上二代且不论，就比古典老他神啊！哪个那个？哪个那个？哪个家？你啥个不懂讲？想当初罗太妹文武神经，就萝卜生那婚情。因与我祖母二岁再被烫，原来在儿子要进婚手啊！我出啥？侬先出啥？啊？侬到来西冲跟在，是个哪不叫我送点死？搿么意思？才是个老婆呀！那姑爹，那姑爹上来嘛就是荣耀富贵，搿满不文采，头像西瓜也是用我。可是做姑娘的老早家个是看真呀！侬啦，我也拨侬看真打真，侬是干鸡胸一窍不通了。那，侬搿只头啦，不像冬瓜头，也不像萝卜头，侬搿只是橄榄头啦。哪条跟人家来懂我呀？搿头像橄榄饭送饭奶，谁落去呀？侬还难捏头发？
老爷与为的大子团不为吃瓜露出来送我生，若是今地在我难翻身，千山昆仑怎能与我老爷若乃事与高官主，侬放心，只好用是分门。姑娘啊，对那红烛难追，请姑娘你生我之中，要泪洒飞那，这我出伤啊！伊讲我对他红烛难追，搿分明是在笑我膝下无子，搿背后无靠呀！侬这我出伤，侬把我听懂，我不早要半把年纪找过来者，我们要找到底者，侬这我出伤啊！我看侬搿能能给最小，对着啥毛？你看侬这些天的眼睛高，真能身穿桃袍，你看侬是家光心小，当心真相做上头娘。送我完了后头嘞，侬的皮草子，终须跟了侬家有等。姑娘我一爱随宽身，侬是今生今世难翻身。侬放轻才与高官主，是非是龙康好粗度啊算真。侬放轻才与高官主，少醉病里会出动啊身。侬放轻才与高官主，六月王屋水成冰。侬放轻才与高官主，王却出个别情。侬放轻才与高官主，是非是约了东山石先生。那少中文武士关心，皇帝却少保家生。东去王帮西下走，一心要灭侬宝贝放情。都人姑娘好教训，小子是门子多吧，其谁心告死来叫阿里去，不讲，不去见那姑爹在。小子衣裳褴褛，去见故地，岂非有损姑娘的体面？因此不见也罢。好个，与子气个，干么侬回去个不往穿呢？小子既能来，就能去的，不劳姑娘费心。哼，我啦是看在那娘的面上，总好叫侬违法的家乡结发着亲娘。哦，搿里一点零碎还算银子，我懂得起，可不能娶儿复返。小子即使爷们求妻，也绝不随你生父半分一字。当真一言既出，驷马难追。从今后有官再到襄阳来，不管夫君生父门。好，从今儿你这不管襄阳来，莫怪姑娘不留心，都现在进门三仙家，二家进门断将军。小子手要是有了